你好，城市大家说，今天是3月5号星期二，而这整个月三月份呢都是结肠直肠癌意识月。结肠直肠癌其实是在本地最常见的癌症，是在我国男性当中呢患病率来讲是排名第一的，而在女性当中是第二发病率最高的主要癌症。是，结肠直肠癌它的初期的病症其实不容易被察觉到，那我们到底该怎么样去治疗和预防癌呢？比如说可能在饮食上面如果进行调理的话，是不是可以有效的减低患癌的这个几率呢？那我们今天针对这个话题邀请到两位嘉宾。首先呢，很高兴的邀请到来自伊丽莎白诺维纳医院大肠外科高级顾问许志祥医生。许医生早。早安，你好。另外呢是林志勇先生。林先生呢，他在2008年五年前被诊断出患有肠癌，同时在同年进行了手术。早安。早安，你好。好，我们现在首先呢大家也要来先理清一下这个概念哦。先请医生来帮我们说明一下，我们说的这个癌症的它的整个发病的部位到底是在哪里。大肠就是这个部分，从这边这个就是盲肠的部分，横结肠、降结肠、乙状结肠和直肠就在这边，所以结肠大肠癌就是这整个部分，这整个部位。好，我们在镜头上面再给大家可能再来看一次哦，刚才医生提到的整个部位，医生可以再指给我们看一次吗？这个就是大肠，从盲肠、深结肠、横结肠、降结肠、乙状结肠和直肠。所以我们提到的癌其实每次提癌就是一个细胞的病变。对，我们看到的是一种怎么样的变化？癌症就是现象，就是大概是这样的，它会生一粒肉瘤，好像一种肉瘤这样。好，我们大家可以看到在这个部位，但是刚才我们其实也提到了说这个并发率来讲在本地的男性当中其实是首位。对，能说一说为什么会看到像这样子一个趋势？医科证据目前还不能正确到为什么男性比女性多，但是我们所知道的是新加坡大肠癌的几率是世界最高，其中最高的是跟我们饮食习惯有关还是生活的习惯有关？这个两个部分都有关系。生活方面呢，抽烟喝酒和饮食方面都有关系。高危险群的这些男性大肠癌患者，他们的年龄是大概介于几岁到几岁？大多数的这些病人是超过60岁以上，所以最普遍的年龄就是60到70岁。但是最近我们也是有看过比较多的年轻超过50岁的病人。原因呢目前医科证据还找不到。林先生很年轻啊。对啊，在2008年应该是38岁。哦，当时医生第一次告诉你的时候一片空白，是得到医生的鼓励讲解还有家人的帮忙协助，最后是决定开刀。你当时有觉察到身体有不适的地方吗？是没有啊，那平常是普通的，你只是觉得普通的半夜发烧，所以就去医院挂诊。他们检查过后发现有一粒瘤这样，所以他就说要找专科医生来看，叫我留言。好像刚医生提到您那时候也才38岁，会觉得整件事情有点莫名其妙的。也有医生也有说过了，可能是有遗传性了。他们要调查。许医生刚有谈到有一些病患也是少于50岁，对不 对？是不是现在近年来有年轻化的趋势呢？的确是对啊。最近5年左右呢，我们的确是看到比较多的年轻人得到这个病，还有他们这种病呢大多数是比较晚期发现到的，所以死亡几率也比较高。刚刚呢林先生说他在5年前其实他觉得身体没有特别的不适，只是有一些发烧的症状，那到底是不是也有家族遗传史？这些年纪比较少过50岁的病人很有可能是有一种遗传的病症，
所以我们好像林先生，我们一发现到，我们就马上去检验，包括吩咐他以后他的孩子，以后也是要提早检验，因为他是超过40岁发现，所以他的孩子们，我们已经交代了。在30岁以上就必须检验大肠了。OK， 我们刚提到说这个烟酒方面是一定要戒。那既然这是跟肠子有关，我想大家可能第一反应讲说，哦，那么在饮食上我是不是应该多吃蔬菜水果就好了？像这样子的理解正确吗？啊，我们大多数交代公共们就是纤维吃多一点呢，纤维一定要吃多一点。肉类呢，尤其是红肉类。吃少一点，不要吃太多。不是说不一定要完全戒口，但是吃太多也不好。炸的、油的也是也是不大好，因为这些都有跟大肠癌都有关系。我们开放热线呢，我们有现场有医生，还有一名曾经患有大肠癌的患者，可以有一些现身的分享跟经验。陈女士，早安，您好，有什么问题吗？你好。我是有一点不明白的是因为有在不久之前我的大便好像很黑的，那肚子有疼痛在肚脐的左边一点点诶，可是一直疼痛到现在2个月了，我有去胃科看，所以不晓得他们说这个是有点出血，可能那时有点出血，可是我又听过出血可以来自大肠也可以来自胃。所以要怎么知道是胃还是大肠？我今天会去照一个胃镜啊。可是如果胃镜照不到的话，没事的话，是不是要直接去大肠吗？因为大肠听说，你会有8%率，有时刺破那个肠，那也导致有问题。那如果有血的有这些症状，一直疼痛在那个肚脐旁边的话，几率是大肠比较多还是胃多？然后是胃是癌症比较多呢？好，陈女士，等一下，先让医生看看医生有没有什么问题需要再进一步的询问陈女士。他所问的就是说他排便有出现血，对不对？如果排便出血的病症呢，除了检验胃的话，一定要检验大肠。为什么呢？因为如果是胃病或者胃溃疡出血呢，大多数那个血分呢，一到肛门那边呢，已经变成黑色的。如果是鲜血的话，大多数是从大肠出现的。所以肠镜是我会劝他去做一个肠镜。肠镜是蛮安全的，风险不高，风险大多数是0.1%到2%。他说的对，是有这个风险就是破一个洞了，但是这个也是要靠那个肠镜者的技术经验。好，我希望说，因为陈女士刚才提到说自己要进行第一步治疗了，我看感觉出来陈女士自己的资料收集也做得相当足够，希望说一切无大碍，是进一步的去做这个大肠镜来确认。我们请吴女士您发言，您在线上了，吴女士早，请说。早安，你好。您好，请说。没有，我已经开刀了5年了，因为我怕我听人家讲5年哦他会再来，所以我就想问，如果他来的时候有什么动作这样什么样的征兆吗？谢谢吴女士。吴女士在5年前已经动过手术了，跟林先生同个时期哦。会不会复发？有什么征兆？她可以留意吗？大肠癌复发的几率就是靠起初的病期是哪一期？如果是第一期或者第四期，复发几率不一样了。所以，比如说，如果是第一期病期的话，复发的几率是很低。就是说是5年生存期是超过90%以上，那动过手术的病人大多数都必须时常回来复诊，超过5年也是要1年复诊一次，复诊的时候我们会检验血，做个断层电脑 X 光，有时候也需要再做肠镜，目的呢就是要如果复发的话，我们也是要提早发现到。
因为如果提早发现到，还有这个医好的能力。我可能也请林先来跟我们分享一下您现在在整个手术之后的恢复，还有现在怎么样进行保养呢？是，过后是也是没有做什么保养，只是听医生的劝告，他的见解，他的解释啦，说要什么东西不要吃那些啦。现在有吃什么不吃什么？嗯，都也是有吃啦，只是少吃啦，不是说特意去戒口啦。OK， 嗯，连是有空就做一点轻微的运动。如果今天有人跟你说，我觉得我好像其实应该检查，可是我怕，我不敢去，你会怎么建议这个人呢？其实检查没有什么大的问题，只是你要相信医生哦。嗯，从零八年到现在这五年期间，您有定时定期的到医院做检查吗？有，半年一次。嗯，可能到了五年过后，医生有说五年过后一年一次。嗯，我半年照一次内窥镜。嗯，这是有必要的是吧，医生？嗯，大多数是不是一年一次或者半年一次，但是林先生他的结肠内有很多小小的息肉，嗯，所以我们一定要比较详细的检验，因为我们医科证据就是，95%的大肠癌都是从息肉长起来的，所以因为他肠内有很多小小的息肉，所以我们就比较必须靠近的时间，跟他去检验。这个息肉可不可以之前就干脆先割除？对，就是可以，就是我们鼓励公共们去做检验，肠镜检验，就是目的就是，如果发现到这些息肉呢，我们就是马上可以把它除掉。嗯、今天医生也帮我们带这个，请问这个小管子是什么？这个就是我们用这个来检验粪便的。自己可以在家做吗？可以啊，公众可以自行在家对先检验、嗯、也就是说诊断自己是否患有结肠直肠癌，方法是什么呢，医生？他们就是用这个罐里面有我可以打开来。嗯，好的。它是一个粪便的检验法。检验粪便。所以你用这个把这个放进你的粪便，然后放回这个碗里面，嗯，交给我们、哦、沾一下就可以了。对，然后还给我们、嗯、我们就可以用一种纸去检验、嗯、所以我们目的就是看粪便内有没有血类 okay,、嗯、所以这个只要跟医生讨对 OK, 所以就可以自己带回家做一个自行的检测、嗯、对、嗯、大概多久的时间检验结果就会出炉呢？哦，马上就知道了 OK, 马上就知道了。嗯，我很高兴今天也看到林先生可以很健康的在这里跟大家分享，也鼓励大家如果说为了自己还有家人的健康、嗯、也尽量的及早做一个检查。林先生说其实这个过程非常简单的，是如果说您要有健康的体魄的话呢，告诉您哦，让自己跟家人都可以安心提早做身体检查，就是配合这个月三月份结肠直肠癌意识月，新加坡防癌协会将免费提供您粪便隐血检验。是，如果说呢，也希望获得这个检测器哦。其实现在还有一个蛮简单的方法，您可以上这个网站，嗯、这是 www. 大家可以看到它的这个拼音 singapore cancer society.org， 基本上是 singapore cancer society.org 就可以了。嗯、是。查阅全岛不同的一些分发的地点，因为这整个月有长达四个礼拜的时间、嗯、另外在这星期六来临的星期六呢，3月9号也会在新加坡职总评价的礼堂举行两场的结肠直肠癌讲座，那时间呢，英文的是在下午1点到2点30分，另外呢华文是3点30分到5点钟，地点是职总评价礼堂，询问热线6421-5804 6421-5804，同样可以上这个网站 www.singaporecancersociety.org.sg。 入场是免费的，但是观众朋友一定要预先报名了。观众朋友，我们谢谢两位嘉宾你们的参与跟分享。同时如果呢你有任何的疑问呢，或是有一些患病的经过想要跟我们的读者一起分享或是网友分享，可以上我们的 Facebook 网页 www.facebook.com/goodmorningsingapore。 好，我们现在稍作休息，在待会节目当中要带来股市连线的单元，今天有刘景树先生为您做电话分析，不要走开，稍后见。